到荒洞，黄皮老板喝不醉，每天都在天上飞，根本拦不住天风下努力造就我的 groove， 都说酷美女好像在我 zoom， 到四十度 50 you better move。 哦，台北下了雪，你说那是保利龙，夜淡夜的配色也不配黄绿红，叮叮当叮叮当，听到我的手机铃声你别太紧张，我学着一个人一整天都不失落，就让我喝醉了，唱着歌自娱自乐，开始怀疑被爱情击倒了，无可奈何，让我从此慢慢升空，被窝里做一个梦，外面的噪音太多，说什么都 wanna know， 我想要翻过山峰，在乌托邦里穿梭，没有人能打扰我，早已做我的王国，在天上遨游，我不需要飞机。1895年开店，现在还有。那么根据美国国会图书馆的记载，这家店呢，在1900年卖出了世界。